咳嗽再凶再厉害，也不要瞎买药，记好一个小药片，用对了赛过10斤白萝卜。之前分享过一次，很多朋友反馈说有用，今天就再讲一次，不是为了当网红，只是希望咱们老百姓的每一分钱都能花在刀刃上。要是你咳嗽反复不见好，分不清自己是什么咳嗽的，又不清楚该怎么调理的，记好这个医生才知道的。姜胆药既能祛风化痰，又能止咳平喘，不管是感冒后的咳嗽咳痰，还是支气管哮喘、慢性支气管炎引发的久咳不愈、咳喘，都可以用它。大伙都记住了吗？